社长好，我是社长。今天是我们釜山行的第5天。一早我们就去吃了一家非常有名的厚蛋吐司。这间店离我们饭店走路大概15分钟左右，它是位在乐天百货的后面。到了之后发现这间店非常小一间，里面呢大概只能坐不到10个人。它是用机器点餐的，可以选择中文来做点餐。但我一开始其实以为就是随便点一个吐司，里面都是那种很厚的蛋。后来才发现，如果想吃那种很厚的蛋呢，记得要点鸡蛋三明治，这样呢才会有那种厚蛋的感觉。如果你已经办理好 WordPass 卡，那呢在机器点餐完成之后呢，可以直接选择卡片，然后呢把你的 WordPass 卡插入，就可以直接做支付咯。这家我吃起来的感觉是厚蛋的吐司会比较好吃，就是有那种很厚很厚的蛋，然后你一咬下去就有非常多的满足感。可是呢，如果只有那种青菜啊，然后里面有火腿，然后有起司的话，就比较不是我的菜。吃完了丰盛的早餐之后呢，我们就要前往海女文化村。那我们上网查，从西面到海女文化村，大部分的人呢都是推荐先搭地铁到南浦站，然后呢再搭公车到海女文化村，总共呢大概要花费1个小时的时间。由于我们这一次是懒人行程，而且呢我们已经发现了计程车很便宜的秘密，所以呢我们就决定搭地铁到南浦站，然后直接就叫计程车到海女文化村。想知道要如何在韩国叫计程车的话，记得先去观看我釜山第1天的影片哦。从南浦站搭计程车呢到海女文化村，大概13分钟左右的距离，只花了8300韩币，大概是185元台币左右。这样的方式呢，我觉得又简单又便宜，所以呢，推荐大家直接到南浦站搭计程车到海女文化村会比较方便哦。到了海女文化村呢，就会发现一整片都是海，1楼就是卖一些海产的地方。走进去呢，就会看到很多阿祖玛呢都在邀约你，推荐你吃他们最新鲜的海产。我们点了1份海胆，还有1份饭卷，就在海旁边配着吃。会点海胆跟饭卷呢，就是因为海胆生吃会有一点腥，可是如果你把海胆加到饭卷上面，然后一起吃呢，你又可以吃到海胆的鲜味，然后又可以吃到饭卷，又不会觉得太腥。我觉得这样是一个蛮好的组合。吃完之后呢，我们就去旁边一个小密道，然后呢跟着这个密道走过去，就会看到一片海，还有很多人在这边钓鱼，然后风景真的非常的美。我们在这边拍了好久好久，因为就是一片海，然后天气也很好，很惬意的感觉。接着我们就走上2楼来参观海女文化村。这里的景象真的让我非常的印象深刻，因为它会有很多的照片，它也会把海女的服装呢直接展示出来，以及他们把捕捞出来的海鲜直接煮来吃的样子。我在那边看了好久他们的访谈，然后看一下他们到底带了哪些工具去做捕捞，而且厉害的是他们年龄真的都非常的大。我就想说我在那个年龄真的可以做那些事情吗？他们把自己捕捞出来的海产直接现切给客人吃，以此来维生，我觉得真的非常的伟大。我之前听说过一个小故事，说海女是有自己的哲学观的。他们认为呢，人绝对不可以贪心，因为你今天呢，如果沉到海底，然后呢，你看到一个鲍鱼，你挖了1下挖不动，挖2下挖不动的时候呢，就要当即的选择放弃，因为如果你再挖第3下、第4下，你有可能就会起不来了。所以呢，他们认为人绝对不可以贪心。当你发现你挖第2下还是挖不动的时候，你就不可以再让自己挖第3下、第4下。这样知足、不贪心，而且敬畏大海的心，就是他们现在能够当海女，而且还这么快乐的关键。逛完了海女文化村，我们就可以慢慢去另外一个也是非常有名的景点，就是白浅滩文化村。他们是在同一个岛上的。从海女文化村到白浅滩文化村呢，我们一样是用搭计程车的方式。
但是那天搭计程车呢，发生一个很好玩的插曲，就是呢，我原本是用 Never Map 给司机呢看一下我们要去的白浅滩文化村，但因为呢上面显示是英文跟中文，计程车司机根本就不知道这边在哪里，他划了很久，他还是看不出来。于是呢，我就拿我的 Google Map 给他看。结果 Google Map 上面显示的韩文字实在是太小了，然后司机因为是一个老人嘛，所以他也看不到，他就一直在拿远拿近拿远拿近，他就是看不到那个韩文到底是什么。于是最后的解决方案是我把 Google Map 截图之后一直放大放大放大，然后他才看懂，哦，原来我们就要去白浅滩文化村，然后他就一副就是我知道这里啦这样子，然后就载我们过去。白浅滩文化村呢，也是一个我觉得非常值得来看的地方。除了呢，它是在海旁边，还有就是它有非常多的小巷子，然后呢，他们都会彩绘的非常的有特色。中间还有一些商店你可以去逛，就是走在那边你就有一种好像在走秘境的感觉，然后风景也都真的非常的美。我本来在这边呢是想要找看看有没有我在海女文化村看到的那个海女小娃娃，可是呢没有看到，但是在那边也是逛得很开心。我们大概在那边也花了快要1个多小时的时间，可能不止，因为实在是太好逛了，每一间店，然后风景又真的很漂亮。我们也在那边一家咖啡厅坐了好久。最后我也是拍到我相机快要没电了才舍得回来。晚上呢，我们一样是搭计程车到南浦站之后，再搭地铁回到西面站，我们要去吃一家非常有名的味赞王烤肉。这家烤肉店呢非常有名，到的时候呢也确实是人潮满满。它的门口就有一台后位机器，只要跟着它的步骤一步一步的做，你可以输入你的 email。像我们当天呢就是排到第50号，然后他就会跟你说前面还有12组在做排队，非常的简单明了。它的点餐方式呢是第一次订购一定需要订购3人份以上的肉，我们就是点了1份梅花肉、2份五花肉，还有他推荐的水芹菜跟荞麦凉面。会有人呢在旁边帮你烤肉，帮你剪肉，你只需要负责吃就可以了。我吃的感觉呢是那个水芹菜应该不用点，就是感觉它配肉没有到这么的好吃，但我很喜欢它的肉配上它旁边它烤的那个虾子，我配起来真的还蛮好吃的。不过这一家总体呢，我觉得好像没有到这么的让我惊艳，虽然它的名气非常的高，不过我觉得吃起来我自己是觉得还好。下次来到釜山呢，我应该还会再去尝试看看其他的烤肉店，看能不能吃出那种韩式烤肉真的非常让我惊艳的肉。如果大家有吃到觉得非常好吃的韩式烤肉店，都可以在下方留言跟我分享哦。不过这一餐呢，让我最惊艳的东西呢，就是荞麦凉面。它来的时候呢，会有2坨面，然后呢，一个上面会有辣酱，你要先把那个辣酱搅一搅之后呢，先干吃，把那一坨面吃完之后，再倒入它给的汤汁，倒进去之后呢，你就会有新的汤面可以吃。我觉得这种吃法真的非常的特别，而且还蛮好吃的。下一集和你分享如何用最简单的方式从釜山搭到大邱，让你可以一次玩韩国2个城市。想知道在韩国最简单的支付方式 World Pass 该如何申请，记得先去观看我上一部的影片哦。喜欢我的影片，请按赞、订阅、分享并开启小铃铛哦。